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创新冒险，这是我这一段时间在直播的时候遇到大家问的比较多的问题，所以专门做一期视频，让大家更清晰地了解到我们。第一个问题，我们是做什么的？深圳市创新冒业是一家集设计、生产和销售于一体的专业制帽企业，生产产品涵盖各类帽子，是专注于定位中高端帽子生产加工的源头厂家。我们在诚实、守信、互惠互利的基础上，期待与您合作。第二个问题，我们工厂在哪里？我们工厂总部位于深圳南山，在东莞也有分厂哦。第三个问题，我们做帽子多久了？我们专注做帽子已经有20年了，拥有先进的生产设备和完整的生产流程，每一个人都拥有成熟的技术，立志于做好每一顶帽子。我们的宗旨是全力以赴，迎合客户需求。欢迎各位老板来咨询哦。第四个问题，是否可以去工厂参观？什么时候可以去呢？我们非常欢迎各位老板莅临咱们工厂，正常工作日时间都是可以来工厂实地考察的哦。好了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了。大家如果有什么想问的问题，可以放到评论区哦。拜拜。